这个咱就直接起名字叫做泰斯坦，塔西塞特泰斯坦，存点自定义对象，那来一个主函数，来大家看着点啊，跟刚才无异，哈希塞特 HS 等于 new 一个哈希塞特。我们说，既然存的是自定义对象的话，我们就要定一个条件，什么条件呢？叫做往哈希塞特集合中存储什么？发生对象，那如果姓名和年龄年龄相同，怎么样？视为同一个人，那视为相同元素。说白了是从我，哎，就这意思啊，注意听一下啊，这块关键来了。那么接下来大家接着往下看，存呗 HS 点 I 的方法，我就 new 了一个 person，那就叫做李四四，那我瞎写的，24岁，这能看懂吧？随便弄吧，大家是吧？当当当啊，我就存了这么四个人，这是李自己啊，李四七啊，27岁，这叫做李四一，你好，21岁啊，这叫李四九啊，29岁，为了好看几下。就 O 了吧，老师呢就写上一个迭代器，先把这里边人呢都取出来，是吧嘛？简单的这个给它演示一下。while 循环呢，int 点什么东西呢？hasNext，这里边打，哎呦，等会儿啊，先别打印，因为我们学的是自定义对象，是吧？做想转动作呀，对，int 点 next，哎呦，next。行了，这里边写谁呢？p 点 get name，我加什么啊？p 点 get age，哎，这能明白吧？没有比它简单的了，是吧？运行一下，是不是都在呀？什么4791呀，4719，是无序啊。我们不再多说了啊。你现在知道了吗？为啥无序了？现在知道了吧？这哥们儿是不是通过算方式算的位置啊？对吧？哎，就这意思了。那有可能怎么样？这哥们算法算的位置吧，那正好和你存的位置相同了，可以吧？必须的啊！好了，不用再废话。然后这玩意儿我完事以后呢，注意看，老师就来上一个李四七，大家是同姓名同年龄不？哎，弄一下啊，走你！不是说那个哈希塞特保证唯一吗？啊？这还多着呢。他怎么就出现了呢？我们明明说这个同姓名、同年龄、同一人啊，他怎么存进去了呢？这里边有两个问题，第一个分析一下，第一个哈希塞的集合在存元素的时候，它是不是依赖的是元素的哈希扣的方法和 decode 的方法？我要再说一遍，不知道大家听没听懂。哈希塞的集合，那数据结构是哈希表，那所以存储元素的时候，那使用的是元素的啥？使用的是元素的哈希扣的方法来干嘛呀？确定位置吧？哎，对。如果位置相同就冲突，那怎么样啊？再通过什么？再通过元素啥？equals 来确定是否相同，对吧？大家是的。如果这图你要看懂了，你就知道了。我往里边存这 AB 的时候，我是不是先要调那方这个算法？这算法是不是就 high code 的？对不对？就是哈希扣的，只不过老师没有写而已，写翻译成函数的意思而已。哎呀，咱这 person 有哈希值吗？有吗？
大家都知道这 person 是不是继承自 object 呀？它有哈希值吗？呀，什么玩意儿？ESTN 呢？有吧？它是有的。OK，而这个哈希值大家都知道是不是？调用的是底层的那个，调的是那个系统那个哈希值啊。对，因为它用的是 object 中的哈希值的方法。而 object 哈希值的话怎么样啊？你往这看，那它哈希值的话是这样的，是本地的，对不对？走的是系统的，那它在帮我们算一值而已。第二个，它有没有 equal 方法？有没有？对，它用的也是它爹的，是我判断的是地址。大家首先第一个，不同对象是不是有不同地址？对，第一个。第二个，equal 的判断地址不同，是不是代表着不相同？对不对？对象不相同，所以大家，你往里边存了五个对象，这五个对象每个对象都有自己的位置，每个对象它们的 equal 都不相同，没错吧？大家，是的。所以哈希赛的认为这是五个不同对象，所以存进来了。明白吧？哎，第二个问题就是，你说同姓名、同年龄、同一人吧，这条件他知道吗？对了吧？哎，你要这么说，那我还说同姓名就同一人呢，对吧？你怎么确保唯一？听懂我的意思了吗？对，你定义了条件，但是你有把条件告诉他吗？先听懂了吧？那么接下来呢，大家，我们怎么告诉他？我们是不是应该去创建 person 对象自己的哈希 code 的方法和 ecode 的方法？我们是不是应该依赖于人特有的一些内容来算人这个对象的位置？对不对？可不就这样了吗？人家 Windows 算的时候，他按照他的方式算的。我想说，按照我指定的条件算，怎么办？当然，哥们儿说重新复写啊，留你的功能，建立是不是哥们儿自己内容？这就叫覆盖，大家不用再啰嗦，来覆盖一下，是吧？怎么覆盖呀？还是一样，Alt Shift S，大家，我们这有一个叫做覆盖或者实现方法。我走你，它第一是 object 啊，我能覆盖方法都在这儿的。我要覆盖的是 HashiCorp 一 COUNT，OK，大家看。两行好吧，紧跟着我写内容。来告诉我，这哈希值怎么写？人家是不是按照 int 算的？那就 O 了嘛。哥们想说，老师正好，为啥？年龄就是 int，age，O 吧？欧吗？我跟你讲，你写个零就行，是吧？没问题啊。但是呢，你写年龄更好，为啥呀？是每年不一样啊。我说的是这个，是吧？你的哥们说，老师，那要是返回值的话，我是不是可以随便返回啊？对呀，你想返回一都行啊，那我返回100行不？行啊。那意味什么，知道吗？你返回一百，意味着这帮对象是不是存一个位上了呀？啊，就这意思嘛。但内容不相同，是不是可以反应顺延呢？就这意思嘛。但是呢，你如果说你要写 age 的话，大家是不是很多人的年龄是不一样的呀？那么这个时候是不是就避免了或者减少了这个哈希冲突啊？对不对？就是这样的，对吧？一减少哈希冲突的话，是不是就避免去调以后的方法判断了呀？OK 了。那么大家，你要搞个年龄的话呢，还有点不爽，知道为什么吗？就是你说万一李四七和李四四这哥俩全是27岁怎么办？他俩是不是还要进行判断 ECOS 呀？听懂了吧？那么人他们所具备的因素或者要素是不是有两个？一个是姓名跟年龄啊。那你为什么不直接用姓名年龄统一一起来算哈希值呢？是不是更能保证唯一呢？对不对？那就 O 了嘛，大家。那哥们儿就说什么呀？老师，你这么弄不行吧？为啥？那你还想这么干啊？啊？你想说啊？name 加上 age？肯定不能吧？那不是字符串嘛，对吧？那怎么办？大家你还记得吗？字符串是不是有 hash code 的？
对不对？那就完了嘛。人家姓名有自己的嗨值，再加自己年龄，是不是这个人特有嗨值？啊？点儿有吗？他七有啊？欧了？欧没有？大家，张三的嗨扣的加他的年龄，李四的嗨扣的加他年龄，是不是都是唯一的？对，相对就唯一多了嘛，对吧？这不就好办多了吗？这样一唯一，咱是不是省得去判断一 cos 啊？啊？必须的。好了，不用再废话了，大家。接下来我们继续看，好吧？那这个覆盖完了以后，这还能覆盖过这个？我跟你讲，万一哈希值相同了，你是不是还得比较内容啊？对吧？说哈希值相同了吧？哎，这个叫张三，23岁；这个叫张三，还是23岁。大家相同了吧？哎，一判断一 cos， 一看怎么样怎么样？这俩都要拗的不一样，一返回是不是挂了呀？那肯定是这样的嘛，一返回 boss 那不就废了吗？对吧？那叫做哈希值相同，乙 cos 不相同，是不是还是不同对象啊？那能行吗？所以我乙 cos 是不是也要依赖于谁？是不是依赖于哈希值条件来判断乙 cos 相同啊？是的，大家，这个叫做判断人的内容是否相同，接着判断人的哈希值是否相同，能懂我的意思吧？有区别的，大家，你想保证唯一的话，一个方法是不够的，得俩方法才行的啊，才能绝对确定唯一。哎呀，这 equals 怎么写啊？注意啊，我先简单写这 equals， 好吧？你看怎么写的？首先，大家，我要判断姓名和年龄相同的话，我是不是应该强转 ？person p 就等于什么东西啊 ？person obj 是吗？写了嘛呀？这里边就弄呗 ，p 点内模判断，不，大家注意听，我们如果传递了这两个对象的话，大家，那要是我要判断是否相同，怎么判断？是不是下一个对象传以后调用 ecos 和这边比一下啊？对吧？哎，就完了嘛，那就是当前对象和此对象比的话，就什么？this 点内模点上一个 ecos 怎么样啊 ？p 点内模能看懂吗？注意，这个 ecos 是我人对象里边 ecos， 明白了吗？这 ecos 呢，是字符串的嘛？这内模不是字符串嘛？我在表做这不相同嘛？然后并且干嘛呀 ？this 点 age 等等是谁？对，就是 p 点 age， 是这意思了吧？结了，是吧？到这儿完事以后呢，大家我们再接着看啊，注意啊，我人里边已经实验了两个方法了，是吧？大家再注意看，右键运行，欧们，是不是丢人？啊？就欧了，那。然后我跟你讲哈，注释看到了吗？我一次性给你们玩到位，当前对象会调用的哈希 code。我还在人的对象上跟来谁啊 ？public string to string， 记得明白吗？我创建人什么？出一个 string， 我是在创建人的那个字段表形式，返回叫做内阿舅母，我加上冒一个叫 age， 这能看懂吗？哎，我就这什么东西呢？我就准备在算哈希扣的时候打一次 this， 记得懂吧？哎，我就加上点点点点点干嘛呀？哈希 code， 能看懂吗？我让你们知道它到底有没有被调用过，那这就相当屌了。那紧跟着再来谁？再来个输出，就是 this 加上一个点点点点点，我加谁 ？obj 都打印一下，好吧？接下来看一下啊，这就一目了然了，知道吧？运行，大家看。我往里存 person 第一个对象李四的时候，我是不是调用了李四对象的 hi code 的方法？调用了吧？调用了。调用完后呢？这是编译出来的吧？记得吧？这个无所谓的啊，这是没有技术含量的啊，这是这个迭代出来的结果啊，我们就不用再管它了。大家注意看，它调用 cos 了吗？没有吧？哎，没有啊。为了大家看着直观，我刚才这边真写了 cos 啊 ，equals 让你们知道什么时候被调用了。好了，紧跟着大家再看一个。我是不是两个对象，对吧？看着啊，再运行一下。
第一次要存进来的时候，是不是调用第一次调用的 hash 的方法算是算位置呢？对，算位置的。第二个要存进来的时候，它是给算位置呢？对的。但是位置相同不？肯定不相同嘛，对吧？相同就 impose 了。大家再看，我是不是还有一个对象？我存三个了啊，这哥俩是一样的吧？故意的啊，追往这看运行。第一个李四算一次位置，第二个七李四七算一次位置。我存第三个对象的时候，是不是第三个对象也要算一次位置？算完以后发现怎么样？在位置上是不是已经有对象了？对，这哥们是不是立刻判断 ecos？ 是了吧？就这意思，明白了大家 ？OK 了。那一判断 ecos 发现相同吗？相同，这哥们没存进去。欧了家，欧了。那如果我们想要知道是否判断 ecos， 我们可以做个猛点的，叫做咱甭返回这个了，对吧？我让这帮对象值全都是一百，可以吗？大家可以。那么大家我问一下，我就两个对象可以了，会不会调 ecos？ 会不会？会。好，运行。一次判断一次，七判断一次。大家看后来对象是不是调了 ecos 和另外已有对象再比一次内容。对不对？对，一比较怎么样啊？内容是不是不一样？所以就存进来了。那么就有两个对象，一个七，一个四，欧了吧？到这儿哈希比较搞定。那你们可以不用搞这么深，听懂是吧？不用搞这么深，到这儿其实已经差不多了，欧了是吧？会用就行了啊。这里边单独说一个小插曲，就是这两个方法在做的时候怎么做。那一般的情况下，这儿会多乘以一个数，叫做三十八。啊，他说为啥呀？啊，三十七。啊，三七啊？不，三十九。啊，疯了吧？意思就是这样的。哎呀，张三这个字符串算完的，张三这个人他的年龄是四十，明白了吧？张三这个字符串算完的哈希值假设是二十，二十加四十。多少？六十吧。好的，李四他的年龄是三十，对，年龄三十。李四的哈希值算完也是三十，明白了吧？三十加三十多少？明白了吗？啊，就这意思嘛，对吧？那么大家这是不是又重复了呀？对吧？那是不是要判断 ecos 呀？那判断 ecos 是不是低呀？所以尽量就保证哈希值怎么样啊？为一嘛。懂吗？怎么办？乘个值嘛，听懂是吧？乘个值就欧了。那有哥们说老师直接乘位置行不？哎，也行，听懂是吧？也行，随你便。这数不是太大了吗？懂懂意思吧？那今天不要长那么大嘛。然后呢，今天什么？说老师乘三十九就欧了呀，是吧？你乘二十七也行，听懂了吧？一乘就 OK 了嘛。有哥们说老师随便啊，啊对啊随便啊，那一行吗？啊。你要非得这么弄的话，对不对？我没有招呢，就是吧。这是第一个问题。第二就是，如果大家这哥们往里边存的是两个相同对象，比如说我写了一个 person p 就等于 new 一个 person 大家，然后呢他把这 p 啊就存了一次，又存了一次 p， 大家其实同一个地址吧，对吧？那怎么办呀？所以这要加判断，就是要做渐进判断。如果怎么样啊？这次等等于 OBJ， 大家是不是第三重啊？直接返回处就完事了，因为是同一个对象，就不用再判断年龄和姓名了吧？多余嘛，别好，处，这懂了吧？同时，如果你传瞎传那样行吗？那也不行，你说你传个猪，这不合适吧？拿猪和人比能合适吗？所以怎么办？所以要加这个健壮性的判断。那什么健壮性啊？如果怎么样？那来一个非叫做 OBJ， 因此恨死恶府。你要说不是 person 的话，是这样吧？就别唠了，是这意思吧？直接返回啥 ？false， 哥们连存都不存，等会那个不，这块我觉得返回 false 不太合适。叫什么？你小子敢往集合里边瞎撇，是这样吗？怎么办？直接就存什么 class cast exception， 明白吧？哎，知道类型不对，类型错误，可以吗？大家可以。
啊，就这么弄呗，听明白了吧？行了，到这儿呢，大家就把这哈希表搞定了。那我把这还原一下哈，我们这里边呢就存完对象，一演示完就搞定，右键运行，OK，没问题吧？搞定。